暨大附中站顺利通过翻车推荐精选，考到理想大学的学生是满面笑容。暨南大学附中伫翻车推荐精选中，总共推荐了60位学生参加，有38位学生顺利录取公私立大学，比率达到60%，其中共有14位顺利考到国立大学。上难能可贵的是国内一流大学，包括台湾大学、清华大学等名校，拢有学生考到，成绩是历年来上好的一摆。繁星今年的这成绩是有最好的一年，因为今年这个几个顶尖大学，台大、这个清大、交大、这个政大，还有很多中资辈大学，都能够顺利录取，同学们的这个，他们也很多同学其实选系不选校了，在这个校系表现更好的大学，他们也去争取了。今年都很顺利，那就一两个遗珠之憾而已。其中以65积分考取台大社会工作系的学生王文柔，伊高中成绩并不是上好，会当考到台大，家己嘛是将来唔敢去想。有点小压抑，对。过去有没有想要说自己可以考上台大？过去以前是没有想过啊，因为可能以前国中的时候成绩没有很好，然后到高中就突然变不错，到高中比国中还要更努力呀，我觉得是努力，然后在读书方面也可以更就进步这样。暨南大学附中38位考到大学的学生中，杨永成分数达到59积分，伊考取中央大学通讯工程系。不过，因为家己上喜爱是航太工程，因此计划以这个成绩，另外申请国防大学中正理工学院航太工程学系。其实那个时候也没有想那么多，就想说拼个好成绩，选一所好学校就好。因为一开始是想要选那个成大的，也是航太。就后面就是放掉了，成大航太没有上，然后就找了很久，然后找到之后发现中正理工也有航太这个科系，然后因为也有一定的水准，所以就想要去那边就读。学校表示，这摆翻车推荐全校上高分是67积分，算是相当无简单的成绩。无论国立大学录取名额，还是整体录取名额，拢比较往年有相当大的成长，证明只要学校办学用心。学生肯认真学习，平原地区的学校，麦当培养出杰出的学生。记者王嘉诚采访报道。